一定喜欢吃那个雕花的饼干了，看你一直拿来，给你吧。我也要吃那个有花朵的、啊。我要拿牛奶口味。给我吧，你要拿牛奶口味啊、哦。那个都一样的啊，嗯，给你吧。嗯，那个，嗯，这个其实是台湾的传统饼干。嗯，什么？台湾的传统饼干。嗯，给你。我只有一个。好，其他我拿走了。嗯，蛮好吃的。你不能放在桌子这边。嗯，对啊，你干嘛放那里？那可能吃不完吧。嗯。